第一次挑战泰国张船，这是它的别名呐。我坐后面好了，坐后面啊。坐后面。来，咖啡。上面有那个。我跟你们讲，坐中间是最安全的，因为水会喷上来啊。1个人多少钱？它最贵就20块，它有一个那个拉环，对，往下拉，它就上来，对，你要记得拉你。上面，对，它随时会喷哦，会船的时候啦。因为遇到下雨，我们不得已只能坐嘟嘟车了。好了，我和翔哥，和小侯。哦，等一下，可以挤。等一下，我用一下手。我们着急挤。嘟嘟车助理验，我来泰国他妈3次没坐过嘟嘟车，现在有了，就是走嘟嘟车，嘟嘟起来哦！帮我清一下镜头，画一下。哦耶！坐起来！坐起来！我们经过千辛万苦到泰拳馆了。曼达在取票，这边有写特等席2000、1800、1100、1500、1000，曼达在取票了。你知道我们在干嘛吗？所有人都在场外吃东西，因为里面只有热狗跟水供应而已，每个人都在吃东西。要不要买？因为下雨不多，不然我在网上看到其实是很多选择的。安检站了，真的泰拳要开始了。Thank you。哇哦！啊，这边是外国人席啊。先上来，我不知道随便坐啊，他是随便坐的。好，很酷吧？好，我们等一下再来看吧。啊，你看哦，它有铁笼区，可以看到11点半。铁笼区。你要不要坐上面？它会太远。它其实是可以下注的，下注到那边。
ผู้ที่